滚出去！怎么喉咙又干干的啊？应该是昨天卡着嘴巴睡觉啊。惨了，流这样多口水，给老板那么惨。哎呦，一个比赛弄出这样多事，你不累的咩？可是我鼻子塞，只能用嘴巴呼吸，我也不想这样的。来，营养师现在就教你2个办法，让你的鼻子马上通。第一，就是用热毛巾敷在鼻子上，持续10分钟，然后再放进回热水里面加热，弄干了再敷多一次在鼻子上。第2个方法也是有效的，你试试看，用手指按揉鼻子2边。这里呢叫迎香穴，按摩1分钟到它开始发热。因为迎香穴是人体腧穴之一，属于手阳明大肠经，按摩这里啊就可以通经活络，缓解鼻塞哦。等一下，洗鼻子一定要经过医生的建议，自己乱洗鼻子反而会破坏鼻黏膜，破坏鼻腔内的生理环境。而且你刚刚讲的药物的洗鼻水更加是不要乱用。不当的使用呢，反而会造成药物过敏性鼻炎啊！不要急，我还没有跟你讲最后一个最有效的方法，就是这个大马通鼻王 GKB 辛夷清肺饮。哇，通鼻王啊，有没有这样够力？是的，就是有这样够力。这个通鼻王是全马第一个7天内就可以通鼻的中药，看得好啊，是7天哦。GKB 辛夷清肺饮已经有50年的历史，已经帮助有2万名的大马人治好鼻子塞、鼻子敏感的问题。辛夷清肺饮啊，结合了10种高等纯天然的药材，包括辛夷花、枇杷叶、生麻、黄橙、石膏、知母、柿子、甘草、麦冬、卷丹百合这10种的中药啊，是真的很多。那为什么它会治标又治本？因为这些中药经过严谨挑选，研究到是可以进到呼吸道，还有肺部，帮助抗炎、杀菌、清肺气、化痰的中药，100%不会让你的鼻黏膜受到损伤。人家7天就通了，好过你整天吸，喷，多给你几10个7天都不会好。而且辛夷清肺饮零胆固醇、零化学剂，没有副作用。每一罐的辛夷清肺饮呢，都是通过马来西亚卫生部的 KKM 还有 MAL 国家药剂监管局批准认证，拥有10种认证 ：PICS GMP 优良药厂 ISO 22000 HACCP NSF GMP TQF Halal FSSCC 22000 ISO IEC TAS 17025认证实验室，符合 TFDA 食品卫生安全要求以及 Malaysia GMP 系统。这么多的国家认证，甚至 GKB 的牌子，你在贩卖机都找得到哦，是不是很心安呢？不只有认证，最重要的是有效。辛夷清肺饮的古方已经在1600年前明代时期的外科证中记载，专门用来治疗鼻塞、鼻敏感、鼻炎等等。而且辛夷清肺饮里面的中药材辛夷花也已经有2000多年的历史，在医书《本草纲目》记载能够改善收缩鼻黏膜血管，促进黏膜分泌物吸收，这些都是我们50年来的临床研究证实，研发过程非常的严密。不管是在筛选、鉴定、测试、培养、调配、检验、包装到出品，都经过严格的把关。辛夷清肺饮在250个临床试验当中，证实鼻塞还有鼻子过敏的治愈率高达91.6%，不只是可以改善，还可以天然的根治，没有副作用，让鼻敏感不再时嘎回来烦你。不要讲，快拿给我 test 看一下。拿去啦！你看，像这个安哥这样怕麻烦又懒惰又要通鼻的人，很适合，不用花时间熬煮，把中药胶囊随身带在身边，3餐后1粒就等于在帮鼻子做调理了。买之前你一定要去看他们的官网，因为他们很常会更新优惠的。里面有这么多的好评，很多父母给孩子吃，真的5到7天鼻子就通了咯，还回头找我们买，还介绍很多家人朋友。而且 GKB 辛夷清肺饮的 Facebook page 很常分享如何保护鼻子啦、护肺的资料啊，你一定要 follow 来看。如果你 PM 的话，还会有真人营养师哦，不是 robot 啦，会在线帮助你，让你更了解你的鼻子问题。现在有够力的优惠哦，自己 PM 他们啦，他们会专业帮助你的，教你怎么吃，还给你货到付款哦。哇，这个promotion够力哦，刚好给我刷到。老婆，等我，今晚我要睡房间。